他看到这个车就想坐哦。嘟嘟嘟。还蛮懂的哈，看到这个就可以出去玩是吧？你就这样吧，勇敢哦，喝一个酷酷，真棒！吃完了就好了啊，等下就去上学啊。等下吃完吃个糖嘛。学学真勇敢哈！你妈，你娃可以的。是你呀娃，你搞不着呀娃。可以可以可以。可以可以可以。你去玩呀娃去呢。这是一点苦。这猪的脚呀娃。看看你要不要吃苹果。好的，给我吃一块小的就好了啊。你要去上学了吗？现在舒服点没有？那个喉咙没痛了吗？啊？还痛啊？要奶奶送你去吧，萱萱。你等一下，奶奶。